个不耐可惜呀、啊！我来看到我这个囡仔囝，我来想到你细汉的时阵哦，阿娘，我把我的脚骨来你做枕头，你若哭，我就缀你哭；啊，你若笑，我就缀你笑。囡仔啊，阿母是来足爱你的。是敢袂记得当初的事？阿娘是上尾来要睏的时阵，我拢为你做这个模样，啊，你同款的可惜啊，我都无拿的事。愈看侪愈高追，像你细汉阿妹也伫咧甲你骗。你若唔睏，我就唱歌互你听，天难，我做会起无？我当是倒你的脚腿，哎呦，要洗头啊，要洗头啊！走，离我三尺。喂，你敢知影？你已经老话咧哈，啊，你一个臭老黑，足歹骗，你知影无啊？我跟你倒家咧是，哎呦，我臭死我啊！不是啦，不是阿母做工作老倌啦，这做大闲啦。玉官哪里？玉官哪走啊？玉官哪走啊？倒咧我的脚腿上人哦。啊！你拄只听我唱条歌，才精神对无？你很惨哦！我本来无想要提起的。较早少年声较好，唱着搁顺的。即摆食了哦，声歹，所在反管兼袂消。啊无吼，从今以后你若要拍阿母的脚腿困吼，我会唱较顺的啦。嗯啊嗯。咩？歹势。我家己已经大汉了，我会晓困啊。要着到你遐个声。你只困个可惜啊！拜托，我当初我倒玉官的脚腿啊哈。有关照啊我以为你甲我吼笑一声，老母，我连咧困咧食饭拢收咧。安尼好，那我叫你叫阿母，真简单，你答应我一件代志。你叫我阿母啊？对。你叫我一声阿母，我答应代志。你若叫我一声老母，一百件我就答应。正是咧，安尼好，我跟你讲，我要操作变色龙。这叫做啥？美颜子来变蓝啦，变黑啦。叫你叫做美颜子。美颜子就是因为玉冠。甲我的囝，啊，你著知影，伊两阿仔细汉在青梅竹马，因两个是一对。相识以后，就是要结成红布。你莫讲玉官啦啦，阿娘甲你讲。我就是要娶玉官，不管安怎，你若无我娶着玉官，三百年都袂破产。再叫你一声阿母，死人免受死的。